有缘人您来了，祝您福寿安康，长命百岁。在这个日益繁忙和充满压力的现代社会中，很多人因为生活节奏加快、环境污染以及不健康的生活方式等因素，遭受着各种各样的健康问题。其中，长期咳嗽和呼吸不畅成了很多中年人群中的普遍现象。我想分享一个简单而又神奇的方法——默念6字大明咒。这种方法能够帮助缓解呼吸问题，改善生活质量。通过默念这6个字，我们可以向观世音菩萨求得清新的空气和身心的舒缓。接下来，我会详细介绍如何通过这种方法来改善长期咳嗽和呼吸不畅的问题，希望能为大家带来帮助。6字大明咒即嗡嘛呢巴咪吽，是一句源自藏传佛教的强大咒语，被广泛认为具有深厚的意义和强大的能量。这6个字代表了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与智慧，每个字都蕴含着净化心灵、消除苦难的力量。在许多佛教传统中，6字大明咒被视为一种能够带来身心健康、清净思维和正面能量的神奇工具。特别是对于那些长期受到呼吸困扰的人们，默念这个咒语不仅能够帮助他们在精神上找到平静，还有助于调和身体的能量，改善呼吸系统的功能。默念6字大明咒的正确方式对于发挥其最大效用至关重要。开始之前，寻找一个安静舒适的环境，这有助于你更好地专注和放松。你可以选择坐姿或站立，最重要的是保持背部直立，这样有利于气息在体内自由流通。闭上眼睛，深深地呼吸几次，放松全身，尤其是肩膀和胸部，让自己尽可能处于一种无压力的状态。然后将注意力集中，心中默念嗡嘛呢巴咪吽，可以是在心里默念，也可以轻声念出来。重要的是要全心投入，感受咒语的声音和震动在你的身体和心灵中流动。在这个过程中，想象自己呼吸的空气变得越来越清新，身体内的每个细胞都在这神圣的声音中得到净化和恢复。结合呼吸练习与默念6字大明咒，可以进一步增强其对呼吸系统的积极影响。一种简单有效的呼吸练习是深深的吸气，尽量让肺部充满空气，感受胸腔的扩张，然后慢慢呼气，尽可能地排空肺中的空气，感受身体的放松。在进行呼吸练习时，你可以在吸气时心中默念嗡嘛呢巴咪，在呼气时默念吽，将呼吸与咒语的节奏相结合。这样不仅可以帮助你更好地掌握呼吸的节奏，还能通过6字大明咒的力量，进一步净化身心，提升整体的健康状态。在实践默念6字大明咒的同时，保持正念是非常关键的。正念意味着在念诵时，我们应全心全意地投入，将所有注意力集中在咒语的音节和它们在身体及心灵中产生的感觉上。这种专注不仅有助于提高念诵的效果，也使我们能够更深入地体验到咒语带来的内在平静和力量。正念的练习还能帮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更加专注和冷静，面对生活中的挑战和困难时，我们能够保持一颗平和的心，找到解决问题的智慧。尽管默念6字大明咒和进行呼吸练习能够显著改善长期咳嗽和呼吸不畅的症状，我们也必须认识到，如果问题持续或者加剧，寻求专业的医疗建议是非常必要的。
这些佛教修行方法能作为我们提升健康和精神福祉的辅助手段，但它们不能替代专业医疗服务的诊断和治疗。同时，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包括均衡饮食、适度运动和充足睡眠，对于维护呼吸健康同样重要。通过以上的介绍和指导，希望大家能够认识到默念六字大明咒在改善呼吸问题方面的潜力。这不仅是一种简单有效的修行方法，更是一种心灵的净化过程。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不论是面对健康挑战还是其他生活压力，通过持续的练习和修行，我们都能够在身心上获得巨大的益处。愿每个人都能通过这些方法找到自己的平和与清净，让生命之花在佛法的滋养下茁壮成长。最终，我们不仅能够改善自己的健康状况，还能够在精神上达到一种新的高度，享受到更加充实和平静的生活。随着修行的深入，我们将开始体验到更多六字大明咒带来的积极变化，不仅仅是身体上的改善，如呼吸更加顺畅、咳嗽减轻，更重要的是，我们的心态和对生活的态度也会随之转变。默念六字大明咒不仅帮助我们在身体上获得治愈，更是在精神层面上给予我们力量，让我们在面对生活中的困难和挑战时，能够保持一颗平和与慈悲的心。这种内在的力量是无价的，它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有意义，也让我们能够更好地服务于他人和社会。继续修行，让我们的生命之旅充满了更多的光明和希望。最终，通过持续的默念和修行，我们不仅能够为自己创造一个更健康、更和谐的生活环境，也能够激发出更多的慈悲和智慧，以面对生活中的各种挑战。这种从内而外的转变，让我们能够以更加积极和开放的心态去影响和帮助周围的人。默念六字大明咒实际上是一种生活的艺术，它教会我们如何在忙碌和压力中找到内心的宁静，如何在困难和挑战中保持坚定和乐观。让我们继续这样的修行，不仅为了自己的健康和幸福，也为了能够将这份宁静和力量分享给更多的人。随着我们在修行道路上越走越远，我们将发现，默念六字大明咒不仅仅是一种简单的修行方法，而是一种生活哲学。它教导我们在面对生活的风风雨雨时，如何找到自己内心的力量和平静。通过不断的实践，我们学会了如何在每一次呼吸中寻找和感受到生命的美好，如何在日常生活的点点滴滴中体验到佛法的深刻意义。这种修行所带来的，不仅是个人健康和心灵平和的提升，更是对于如何活得有意义，如何与自己和周围的世界和谐相处的深刻认知。继续前行在这条道路上，我们将能够发现更多的可能性，体验到更加丰富多彩的人生。如果你喜欢小禅师的视频，欢迎订阅小禅师的频道。愿我们所有人都能在佛法中找到内心的安宁与喜悦。南无阿弥陀佛。